坐摩天轮嘛，我一天可以坐3次，也不腻，因为从小就产生了这种兴趣。以前我的欢乐，现在我把我以前的欢乐带给现代的小孩子。工厂着火了，我整个傻气。我坐在那边的时候，觉得完了，怎么办？我明天怎么去交货？我们在这里也有20年了，在这里也是建立了很多友谊，这里也变成好像一个新的钢板一样。位于新加坡东南沿海地带的雾洛历史悠久，早在14世纪就有渔夫和农民在那边生活。说到雾洛，如今的人们想起的是海滩、长堤和美食。在这些东西出现以前，雾洛是什么样子的呢？资深的本地文史工作者李国良掀开了雾洛的前尘往事。最早17世纪初的葡萄牙航海家所绘制的地图，他就注明那个地方叫做松埃布多。即使到了英国殖民地的年代，我们看到整个雾洛的景观基本上没有太大的变化，还是一个渔村，还是一个椰子园。那么当然那时候也有海盗，那时候有些渔民所谓的渔民只是一种身份的掩饰。实际上，他们的主要工作就是去抢劫。在60年代左右，那个时候，新加坡成立了建屋局，就要发展东部这个地区，那就进行填海工程建造屋子就吸引居民从港邦搬到东部来居住。我们就看到屋洛的主屋区，一座座的主屋就这样子兴建起来。主屋是核心，那么主屋边缘呢，就有这些多层的工厂，也就是工业区了。基本上就是说，大家可以就地安居乐业，那么就在地工作、在地养老这样的一个概念。根据史料，从前坐落在雾洛的回教堂，每天击鼓5次，提醒教徒祷告时间到了。因此，雾洛可能源自传统马来鼓 Berdo。这个雾洛的整个多层的工业区吧，就是轻工业，从一个渔村变化到今天这个这么几乎认不得的惊天动地的一个大变化。过程中有很多人的努力，也有很多规划，那么也有很多牺牲。不过在无论怎么样都好，在整个变化之余，我觉得雾洛还是有保存着这种比较原始、比较草根的风貌即使时光推移，雾洛的这份干绑精神至今继续延续。厂商们能够和睦共处，靠的就是那份人情味。郑东伦和郑同龄是雾洛厂区内经营老牌包店新美新厂家的第2代。平时工作忙，一旦举行庆典活动，他们必定放下工作来帮忙。这个是1年1度我们雾洛厂商的一个联合的中元庆典。每年的7月初7呢，我们就有这个很大的盛典，然后就有喊标那时候就好热闹，就大家一起聚集一堂。这整个工业区是一个非常多元化的工业区，大大小小的厂房大概1000多间，就是为了促进大家彼此间的关系，所以就不时主办一些活动来拉近彼此间的距离。这些节庆活动为平日繁忙的厂区注入了轻松和欢乐的气氛。大家平时工作都很忙嘛，都是希望通过这些活动积极的放松一点，享受人生 ，work-life balance。要取得生活和工作平衡，就要让压力有个出口。雾洛区内就有一家专门提供游乐设施的公司，他们不只为孩童带来欢乐，
也为成年人寻回美好的回忆。老板吴全胜的成长过程，就和游乐场有着不解之缘。以前我叔叔这一代在经营着家人欢乐园的时候，我们逃学啊，不读书啊，就是去那边坐摩天轮嘛。我一天可以坐3次，也不腻，因为从小就产生了这种兴趣，然后喜欢高度，然后坐上去可以看到很远，这种舒服的感觉。直到现在我50多岁了，我还觉得说挺开心的，做游乐场。以前我的欢乐，现在我把我以前的欢乐带给现代的小孩子。14岁退学后，吴全胜就加入一家游乐公司做学徒。服完兵役后，还是回到同一家公司工作。在我大约30到31岁这段时间，公司就撤回去印尼。所以我就觉得说新加坡有个机会，所以就开始了经营这家游乐公司。吴全胜从2002年开始经营自己的生意，从家基五期辗转搬到了雾洛。目前吴全胜总共聘请了25位员工，和他并肩经营这家公司。我跟我这班工人，其实很多都是跟我做了很久很久，有些甚至跟了我15、16年。只要是在我公司做工的，他就是我家庭成员。既然把员工视为家人，吴全胜也就关注他们的生活所需，就连单身员工的婚事，他都要插上一脚。员工慧敏的姻缘，就是吴全胜所撮合的。我刚进来的时候是单身，然后因为工作的关系，没有什么时间有私人的空间，然后刚好老板有一个他认识20多年的朋友，他就介绍了给我，说我们出去了几次，然后一起吃饭，一起出去逛街。我们蛮合得来，所以老板就帮我们拉了那个红线。一个机缘巧合吧，刚好一个未娶，一个未嫁，然后性格又合得来，我就撮合一下他们。他跟我其他的operation 的人在一起，然后他们就有准备好一些惊喜啦，花那些准备好，然后就请我下去，然后就当场在那里求婚哦，是在公司。吴全胜在自己的雾洛游乐场撮合了一段姻缘，自己的孩子结婚也无法跟游乐场分割。我孩子去年刚结婚，然后他选择其中一个地点吧，就是在我那一台双层马拍他们的结婚照。我也觉得那里的景色也是特别的美，所以就跟我老婆打算说，在她的双层木马拍张照，很满意，对结果很满意，因为我们可以讲说我们是第一个在她的双层木马拍结婚照的，而且是我爸爸自己的行业的东西，所以这个照片很有意思了。我是有打算接手我老爸的生意。因为怎么讲，我是他的唯一儿子，他只有我一个，所以我觉得说这是我的责任也是了。我有期待，说实在的，我不希望这个流动性的游乐场就在我这一代就灭绝了。在这个工业区这里这么久时间了，对这里有感情。去咖啡店跟一群朋友就在那边闲话家常嘛。这边的朋友都是这边的
工厂的老板啊，或是员工啊。这家咖啡店是大家每天相聚的中心地点，凝聚了大家的交情。在这群喝咖啡的朋友里，也有包点公司的第2代郑东伦。东伦在家里排行第3，是新美心包点公司的营运总监。1962年，他的父亲郑荣贵在甘榜家中的厨房里开始制作包点，开启了家族生意。我16岁就在中国来的，20多岁就卖猪肉了。以前包点的全部是咖啡店做的，没有这种工厂，什么都没有。起初在这个咖啡店的工人就跟我讲：“哎，老板啊，要不要我们自己出来做？”我就可以啊。一个承诺，让郑荣贵步上了一条跌宕起伏的不归路。为了经营包点生意，他曾被合伙人背叛，独自扛起营业重任。他也曾为了减轻工人的生产负担，砸钱购买生产机器。到1980多了，我就买一个日本的机器来做包啊，做烧麦的机器。东南亚第一家买机器化就是我。我爸爸他每次讲潮州话就是无主行，包主榜，意思就是说有的时候就买，没有时候就拆了就卖。所以他的想法也是很前卫的。工厂几经辗转，从非法经营的洋错港厂房搬到后港西巷，最终在雾落厂区落脚。郑荣贵的4名子女都在公司服务，家中老幺郑同龄，从跑业务开始，如今是业务发展总监。我是在1994年被爸爸招回公司里帮忙。那个办公室其实是很小间的，就移出了一个空位，放了一张桌子跟一张椅子，我就开始在那边办公。全情投入家族生意，东伦心里也明白，无论眼下做得多好，都要做更长远的规划，跟着时代不断的前进。做点心能够维持多久？然后我们就觉得说，我们需要扩充我们的产品。那时候就想说，不如我们想清蒸方面吧，然后就做了一个很前卫的这个想法。所以我们是在96年是首家在新加坡开设清蒸工厂的点心工厂。随着清蒸点心在市场上被接受，生意量扩大了。为了因应需求，20年来也不断扩大生产线。但是就在最新的工厂建好时，发生了疫情。那时候也是一个非常困难的一个时候，我们就坐下来，又在开了一个紧急家庭会议，到底该不该扩充？家庭生意好的地方就是，我们每个都是可以能屈能伸的。一个包装里面我们有奖励155个。我们也做直播啊，我跟我2哥2个就直播，然后在办公室就搞了一个直播室。在艰难的时候，他们变通，熬过了重重考验，创造出新的生意格局。我们目前呢，其实已经开发了200多样产品，对，大大小小的。我们开始去参加一些大型的国际展。当你在这个国际平台参展的时候，他们就开始有注意到这个品牌。第2代接手后，生意做得有声有色，郑荣贵感到无比欣慰。他也没有忘记默默在他身后帮他撑起这个家的妻子。就是有太太才有今天。那个时候我也不会想我就有今天。家人的支持固然是坚固的后盾，然而雾落厂区所提供的优质环境、空间和人情也功不可没。
我们在这里说长不长了，也有20年了，在这里也是建立了很多友谊，这里也变成好像一个新的钢板一样。很多跟我爸爸一起从年轻拼搏起来的一些品牌啊，我们这里都变成了很好的朋友。物落厂区有旧商家，也有后来者。孙立顺在2021年才入驻这里经营咖啡豆烘焙生意。来物落之前，烘焙咖啡豆的工作一直都在德福巷的厂房进行。我在开始的是在1988年，刚好是我的一个亲戚就邀我说，不然我们来一起做这个咖啡批发商。当时我也是刚好快服完了毕业，我就一口就说好，我们就来。过了大概2年之后，我的这位亲戚也是就是放弃了。所以当他离开的时候，唯一的就是我接手，或者我离开。我离开，我能够做的是什么？我离开就是回去，可能就是送货，只能够做这些，因为学历不高的关系嘛。其实我根本都不喜欢喝咖啡的人。当时是因为年轻，根本你不知道你的去向是什么。如果我要继续的话，我是不是要去研究？我是不是要去更努力的去了解到什么是叫做咖啡？咖啡豆是从哪里来的？怎么品尝一下这个咖啡的一些味道、一些知识？立顺勤奋努力，掌握了烘焙咖啡的运作，生意顺利地步上轨道。然而，在1997年，他面临了更大的挑战。就是那一天晚上的10点钟，9点多钟、10点钟的时候，我的隔壁有一个中国工人，他打一个电话给我：“你的工厂着火了，你赶快来。”当我下去那边的时候，坦白讲，消防员根本敲不开我的门。我一打开我的门，我整个傻去。那个火是在里面冲出来的。我坐在那边的时候，觉得完了，怎么办？我的一番心血，我里面的单据，包括了我的货源，我明天怎么去开档，我明天怎么去交货？那个时候真的是一片的茫茫，我也不知道接下来我应该怎么去做。面对突如其来的火灾，损失惨重。孙立顺必须迅速做出决策，采取步骤，让工厂迅速恢复生产。经历了火灾所造成的冲击，也因为老厂房终究无法承担日益增加的需求。虽然对德福巷有一份感情，孙立顺也得开始寻找新的天地。终于在2021年，工厂搬到了物落厂区的工业大楼物落美食城。新工厂地方宽敞，咖啡豆使用了自动烘焙，工作环境也比以前舒适。普陀富 CD 的话呢，我们环境改善了很多，因为我们已经把烟怎么去抽出去，把外面的空气怎么带进来，给它一个循环，不会感觉到它很闷、很热的那个感觉。它的宽阔，它的干净，这个是我们要的。再来，君君海外其实也是我的一路来的一个梦想。我们的新加坡咖啡其实真正的是没有把它的文化给带出来，所以没有人认识。所以我也希望说，借这个机会，能够把我们新加坡咖啡的文化给更多人认识到我们新加坡咖啡的一种特色。君君的海外其实也是我的一路来的一个梦想，之前我们没有办法实现，今天我们已经准备好了，我们可以进攻了。要进军海外市场，孙立顺认为一定要选用具有新加坡特色的咖啡。新加坡咖啡的特色呢，就是会给你那种苦后带甘，甘后带甜的那个感觉。
如果没有这些的感觉，它就不是我们的新加坡咖啡了。父亲的热忱感染了独生子玉轩。玉轩3年前就到父亲的公司帮忙，在潜移默化、耳濡目染下，也开始对咖啡产生了浓厚的兴趣。刚开始就是纯粹的是想要帮忙，可是我慢慢的、渐渐的，我就开始学会了，就是欣赏我们新加坡咖啡，还有我们的文化。我就开始成立了一个自己的一个很浓的一个热忱吧，对于新加坡咖啡和分享这个我们的文化给世界各地的人。筹备多时的中元节庆典，今晚如期举行。部落工业区的厂家和员工们暂时离开工作岗位，大家齐聚一堂，联络感情。就是开心哦！我觉得除了我们传统的节日，我觉得说最主要的就是说各行各业的厂家能聚集在一起，然后大家都是这么多年的朋友。毕竟他们是在这边比较久了，我们新来的，就是好像我们是一个新移民嘛，可能第1年是比较陌生一点吧，所以第2年、第3年就开始慢慢熟悉了。士们举手一下哈，来举手，来1580。怎么去把这个文化带给大家，尤其是他们年轻一代的，你看到的全部大致上是比较有年龄的人，所以如果下一代的人没有办法上来的时候，这些的季节或者这一些的文化就会慢慢的灭掉。我们的工厂在这边20多年了，从一开始搬过来这里就开始参加这边的活动。这整个工业区啦，让这里有比较强的凝聚力。平时大家都很忙，所以只有这些时候，大家能够放松心情，把工作忘掉，在这里开开心心的跟每个人一起畅饮了。